妈妈，我好难受啊！你怎么这么烫啊？辛双双，辛双双，辛双双！周太太，你怎么来了？孩子发烧了，你不知道吗？睡前给他量了一下，是有点烧。多少度？37.8度。那你怎么没告诉我呢？周太太，您不用太担心，小孩子38.5度以下发烧都39.2度了。你怎么这么不负责任呢？不是，周太太，您听我说。闭嘴吧，周全。你的判断很准确，孩子以前得过急性喉炎吗？没有。那你是怎么知道？我平时会上网查嘛。幸亏送来的及时，如果再耽搁一会儿的话，孩子有可能会有窒息的。所以你们做家长的还是得谨慎点，万一出了什么事儿，后悔都来不及。明白啊。那你们先看着，好嘞，有事找我。谢谢你，谢谢。刚才医生说的话你都听见了？我叫妈过来了，她到了咱俩就回家。行。待会儿无论他再输出任何观点，说的每一句话，咱们都当是气体。我们的诉求要非常清晰，就让他走人。而且我们必须得要把事儿弄清楚。周全，一会儿无论我怎么收拾，你都别拦着我啊！你打他，我都不会拦着你。辛双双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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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辛双双。老尊敬的周太太、周先生，孩子的小病有自愈的能力，吃药打针对孩子并无好处。2，孩子生病是由于家庭中没有优质的有机食品和你们家不科学、不健康的生活习惯有关。我有提前告知，但你们并不按我的要求来，所以出事我不负任何责任。3，你们家与我的教育理念不同，所以我特辞去这份工作。根据劳动法，你们要付我3个月的工资，但考虑到你们家的家境并不好，所以我主动辞职，免去你们的赔偿金。车老师，你大小也是个名人，这件事儿传出去对谁都不好，希望你们感恩，好自为之。可算是走了，每天都是健康餐，我根儿都松了。老婆，你醒醒！你看看，我这碳水都提前冬眠了。来，你安静啊！你静一下。你看我出招。艾文，他怎么样？艾文，妈摸一下，他在发烧吗？不发烧了，难受不难受？难受。哪儿难受？跟你爸玩的这么高兴？对啊，你难受吗？我胳膊难受。是吗？我给你治胳膊。来啊！艾文，大宝贝儿，你跟外婆说说，是不是外婆做的菜好吃？对，外婆做的好好吃，好吃吧？总比那个双双阿姨做的好吃。我忘掉那个人，忘记他。你们听听啊，我就说吧，咱不请保姆。这保姆整天那外国长外国短，好像他是外国人似的，太嚣张了。关键对咱们孩子不好，要不咱们孩子能病吗？妈，这个阿姨已经辞掉了，车轱辘话不要来回说好不好？我必须说，保姆不能再请了，你们豁得出去，我豁不出去我外孙子。老公，一会儿他上英语班是你送还是我送？我送你不是得看房吗？哎呀，
孩子病了，让孩子休息一下。这英语你一天半载的你也学不会呀，慢慢来呀。病都好了，那么娇气吗？学都不上，你怎么又往回倒了呀？我还没说你呢，你吃饭你好好吃饭，你这没事你扒拉着手机干什么呀？我工作，我有重要信息要回给人家，你真是什么都要管。听我的，周全，你说请保姆也行，我的意见啊，要请岁数大的。找一岁数大的，咱们院里边有一家请的岁数大的。那天那小孩跟他妈说话，我全听见了。妈，你上哪去啊？全是口音。咱也请一这个。烦死了，周全。行吧，反正是我是这个意见。如果你们要不请，我也可以干。哎呀，哎妈，哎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哎呀，又膝盖不舒服，对不对？我这腿，哎呀，你起来坐下，慢点，我都跟你说多少回了。我没事，宝贝。就您这还看孩子呢？我怎么看？他跑你连追都追不上。哎呀，没事，追得上。你追什么呀？你不用追，你就朝他喊，你说艾文，你上哪去啊？哎呦，哎呦。事儿，我这岁数大，好多人都是腿有这毛病，没事儿啊，你放心。我之前跟你说那个事儿，你认真考虑没有啊？什么事儿啊？就我想在三亚给你买个小房子呗，你要不同意买，咱租一个也行，你过去适应适应，看看你喜不喜欢。人家好多老年人去了都觉得特别好，空气好，对身体也好呀。什么意思？你把我支出去？什么把你支出去？我为你好呢。我们才得空就过去找你呗，孩子肯定也喜欢那边。去。哎呀，我一想起保姆这事儿，我心里就堵得慌。真的，咱周全比那保姆做的强多了。我早知道这样的话，我就不挑他的毛病，我就不呲儿他，就让这个谁周全在家带孩子多好啊！是。现在觉得人家好了。啊，来不及喽，人家下周要上班喽。闺女，咱们能不能跟那个周全商量商量啊？不是，你看啊，周全吧，他那工作一忙起来，就回家特别晚，关键他挣的又少。反正我觉得不如回家带孩子。要是牺牲一个的话，我觉得应该牺牲这价值小的，是吧？怎么论这个价值大小啊？就看谁挣钱多，谁价值就大。那当然了。那我以前在家这么多年，我就是一点价值都没有呗吗？我不是这个意思。你看你这不能到我这儿就不是了，到别人那儿就是拿钱论。他是男的嘛。你没发现吗？自从他找到了工作，他多开心。所以我觉得，他的内心深处他是想出去工作的。我不能在这种时候勉强人家吧，对吧？将心比心嘛。你说的是这么理，那咱这家怎么办呢？哎呀，见招拆招呗，慢慢商量吧，哪有过不去的事儿？行吧，那
妈，嗯，我得走了啊，孟非还等着我呢。行，你快走吧我跟。你说，你今天就在家躺着，我给我好好休息，不要干活，不要做饭，等我回来做饭。实在来不及，咱们点外卖，行吗？什么外？我自己做自己的饭没事。哎呀，你就听话不行吗？啊，听话。快换衣服去吧，看着我干嘛？听话啊！听话。那我换衣服走了。你好，你好，怎么样吧？你就说啊，这品位，这空间，是不是？这个地段，什么叫做闹中取静？就叫闹中取静。你看见没有？前面有条马路，是不是特别吵？哎，但是咱们隔了一条小河，正好可以安安静静的。你看那边，生活气息，还有一座小桥。然后呢，来个客户，人从墙上那么一开过来，正好后边就有一停车场了。这后边有一个很安静的小街，你要是想想个事儿啊，或者想干嘛的，你可以去那散个步。我跟你说，这附近特别多的好吃的。这多少平？400多平。咱们一共几个人？你疯了吗？你租一个这么大的地儿，你交定金了吗？交定金了？咋租得起吗，大小姐？租不起啊，所以请你移步楼上。妈，吓我一跳你！你看这小小区，逗死我了。楼上不大哈，楼上你看看再说吧。哎，这个环境倒是地段特别好。哎，这儿有一个小院子，咱们就从那后边进来上班。这院子咱能用吗？能用，小心楼梯。好啦，车走。哎，周全，我切了点水果，来，吃吧。忙工作呢是吧？哎，妈，我最近没做错什么吧？没有，你怎么这么说呀？我就说呀，你说这有能力的人吧，哈，真好，随时随地都能找到这么好的工作。您有什么吗？直说。你让我坐下吧。让您坐下。保姆走了以后吧，我就特别担心。您是想让我在家带孩子，先别去工作，是这意思吧？哎呀，不是我是，但是你看你们老是批评我这个就是观念陈旧这个事儿哈，我自己啊嘴上不服，跟你们硬，可是我心里真的服，我不行。你看。什么扫码什么教材姐啊，什么我觉得我都不行，我就是一现代文盲，关键丽丽也忙啊。不是妈，对，您是不是就是想让我在家带孩子，先别去工作？您只要回答我是或者不是就完了。是。行，听懂了。不是，当然了，就说这个事儿是这样，你要不愿意的话，咱们就不提这事儿。我原来想的是，反正你也没入职呢，对吧？就这事儿的就可以，你先1年半载晚一点没关系。但是现在这样，我不强求你啊。当然，丽丽也不知道这个事儿，我没敢跟她说，你也别跟她说，咱这事儿就当我没说过，好吧？那就，我知道你现在找工作特别不容易，那就只能这样了。行，那你就忙你的工作，我先走了，我先回我那儿了啊。真心不错哎，闹中取静，这条小河可太棒了。哎，但家具的事儿你可别跟我争啊！我知道一个二手市场，虽然它是二手的，但是东西又便宜又好。这房子已经够老了，家具就不能添点新的啦？我就知道你会这么说，它是另外一种味道，你相信我，弄出来你肯定喜欢。
那么大一公司，你自己收拾能不累吗？你叫我呀。累点儿呗，没多少活，还有孟非帮着我呢。现在那个月租和人工，一个月好几万，你家里还有开销，能省省点。你现在要出去工作了，我为这点事儿麻烦你不知道。你把我电脑拿走吧。是重金买的，你那不是为了新项目买的吗？为什么要给我呀？你不会工作上出什么问题啦？我不想工作，我要当全职爸爸。别逗我了你那么想工作啊？而且前段时间全职爸爸，你不是觉得有阴影吗？哎呀，不用安慰我，可以搞定的，我们两个。我现在工作的地方离家也不是特别远，我们该找保姆找保姆，然后我时间也机动，我觉得我们可以工作和家庭平衡得很好的。保姆，我是断然不想再找了，宝宝，我真的不能再受这种刺激了。我相信一定有好的保姆，但是找着合适的，这是需要运气的。我不想再碰运气了，命运得掌握在咱们自己手里。而且保姆再好，那艾文也不是他的孩子，那是咱俩的。我就这么一个儿子，就这么一个媳妇儿，你在外边这么辛苦，你还得惦记着家里边的事儿。就这么着吧，我是深思熟虑过的，你主外，我主内，让我为家里做点事情。看来你是认真的。当然，我需要签一份合同，我需要你来聘用我，我需要这种形式吧，可以吗？伸个脖子看什么呢？这俩人在屋子里聊什么呢？这么正式啊？看来我得严肃对待了哈。老公，这是合约吗？这个顶多算是个承诺书吧，就跟艾文承诺我不再尿床是一个级别。我也没有签过什么，除了劳务合同以外啊，我不知道。那你再补充一下吧。这样好不好？既然你这么认真，那我们俩先好好聊一聊。既然是合约，就要有甲方乙方，把自己的权责说清楚。讨论完了，你出来一个正式的合约，我们签字。好，越细化对我的约束力就越强。那你先来，你说说，你觉得你的权责是什么？我先大概其说一下啊，就是比如我对孩子的教育细化到可以，我保证让他有男子气概，独立人格，1、3、5、2、4、6做什么，吃什么，喝什么。如果健康发生了问题，那就是我的责任，包括我对你的照顾，我不能够因为在家里边带孩子的困扰和烦恼，把这些不好的情绪带给你。你回家以后，我要保证你有一个好心情。我暂时就想到这些。那我说说我的。第一个是，我以前写书也好，写公众号也好，其实我就想写字儿，更多的目的是为了打发我的时间，赚点小外快，就是比较随性吧。但是现在不是，这是我的工作，我要很认真的对待，因为我要靠这件事情养家糊口。尤其是我现在跟孟非已经开了工作室了，要不怕吃苦，不怕在外面遇到一些委屈啊什么的，要把这个工作坚持做下来。还有一点是我觉得比较重要的，就是我要向你学习，我要把我所有挣到的钱要交给你来管理，这是我对你在家工作的尊重和我的诚意。这个不需要，真的不需要。为什么？我没有这方面的顾虑，我就管你要呗，反正以前我也是管你要，这个习惯不用打破。关键是，我也不会理财。大气。那这一条我取消。好。行，那基本上就差不多了。不啊，合约嘛，你有责任义务，你还得有赔偿啊。如果你说的话，你没有做到，你要付出什么样的代价，我们还没聊呢。
这下我还真有点自卑了，我好像只能肉偿了。不要开玩笑。如果我没有完成合约里的任何一款，你就可以随意的惩罚我。我的想法是，无论你把这件事情说得多么的轻描淡写，我都知道你做这样的决定有多难。所以无论你做错什么，在我这里免责。确实，打出来，签字盖章。